世界万行台，拢伫咱台湾新眼界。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吴平晴。今日咱来到台北大桥头附近，这独立册店叫做现楼啊册店。这现楼啊，表示就是内面啊，青零零、活跳跳的台文知识、台文文学，内面啊，哇，包罗万象。今仔日咱来紹介一个我的好朋友，台文作家，已经有材料哦，会摕到台北文学奖，啊，佮有高雄打狗的文学奖，嘉南的海洋文化奖，啊，佮有这个花莲的文学奖，真有才调。但他所讲的，甚至是几啊个翻译，拢有伊的这个作品，咱就来找伊。孙总，冰姐，你怎会咧用手机咧读册？哦，即摆你毋知，即摆长时行咧。即摆是长时间，食饭爱用手机啊，配手机啊，配手机啊。而且吼，你看，即摆台语的册拢有 QR code。哎呦，你甲敲落去了，就跳出来。哎呦，我的14绝诗就念互你听。后一站要写的，毋是介要紧，饭汤仔的景致，我就要来去。来去咯！有听无？哦，这是春天伫倒位迄个作词者黄静啊念的呢。哦，我嘛甲伊老朋友呢。你嘛老朋友，你看，阮遮拢是大叫的呢。哇，静啊音乐人，系啊，啊，就用伊遮尔啊甜蜜蜜的声，遮温柔的声念互你听。哇，所以台文其实是真优雅，对，真雅气的这个。对啊，即摆台语已经无办法。你哪会想讲来创作这14绝诗呢？先讲互咱观众朋友听。对啊，14绝诗就是迄时阵我想要写新的台文，啊，毋知要安怎。这时阵咱就去读经典嘛，啊，经典有 Shakespeare 14绝诗。哦 ，sonnet。啊，迄时阵戆打嘛，我就甲这个遮重要的诗就翻做台语。啊，翻咧发现讲，开口甲咱这个英语的开口，尤其是中古世纪的开口，甲咱以前的台语足像的。安怎讲？系啊，比如讲，我搁举一个例啦，就讲我嘛，迄个 Shakespeare， 共款咯，网络放伫顶头。你看哦 ，Shakespeare 14绝诗，你看哦18，甲你比如做夏天，敢好？硬是搁较高水挂烧落，青光风甲5月花园仔线路。你看多有气质的，哦，这比起咱听这个14绝诗，咱以早听歌仔戏也好，听这个用这个汉语就去读这个古早诗吼，感觉拢完全袂相共呢。对啊，台语是一个自古早才底伫的，一直到即马，一直咧传，所以就是讲，因为这个现代化有脚步写停啊，所以希望会当为古早的诗这个气质，转入咱现代的这个文理啊。所以咱就要来去。对，所以为你啊你一拄着你，我嘛来做一个七字啊。啊，你看哦，现楼册店真文理，拄着朋友黄平仁。而这个，我即马就要为大家念一首诗，号做我就要来去。咱今仔日就要好好来去倒位？来去台文的世界。对，台文的新世界。哦，这乌咖啡来讲文学，顺从你是安怎会导致这个台文的这个书写？咱讲书写，咱莫讲文学啊，因为你做物件实在太济。写台文主要就是讲，我有一阵啊做兴趣种去台湾世界行踏，就主持过迄个节目嘛，行踏节目。啊，世界去访问，访问遮个无论是老辈还是少年的，因拢是讲台语。我要写落来的时阵，要安怎写？迄时阵共款一个干仔诗这种就分袂清楚啊。哎呀，这台语啊真正这调查一点意思差足济。迄时阵我写一本册，譬如讲海比有够热情，还是家人气味，
啊拄着的时阵，就是要甲台语写出来，啊你若转做华语，开口就无去啊。所以我就是尾后我发现讲网络去 Google 一个，咱即马教育部竟然有一个标准的汉字加罗马拼音，迄时阵讲我来看卖一个，我就开始一个找，当时咱会当用咱即马教育部这个字较标准的字来写。自迄时阵我就调讲想袂到有一天我会当用我的母语来写做文字。讲着讲你的母语，你自细汉大开始伫厝里就咧讲台语吗？是啊，因为阮住伫做庄脚的时候，家己面向，佮这庄脚叫头壳啊，头壳仔的人哦，头壳啊，所以是为做庄脚啊，面向是一个家啊，家己市算较大都市，伊去伫家己啊吼，生活当中拢是讲台语啦。你是看媒体，还是去学校，老师说讲国语，迄个时阵才开始讲。无甲阮厝里讲事实的，阿嬷伊也完全听无华语，我老爸老母听有啦，毋过讲是讲无啥会出来。所以阮迄个环境拢进入内底，朋友啊、同学啊，还是去打食物件，其实拢是全台语。但是恁这代的人，其实在整个求学的过程当中，应该拢是华语的世界嘛，吼。学校内底，就是唱野内甲唱野外是无共款。所以你的台语拢无转去。有一阵有转去，因为我做文青。做文青个，做啥物文青是做这些？对，文青迄时阵啊吼，那开这是较新版的。较早吼，文青的代表就联合文学。迄时阵1990年代啊，迄时我就开始听文学啦。文学拢是华语的嘛，就开始吼诗集啊、杨牧、杨牧嘛，散文、干经、简真嘛，小说吼足济，就开始读，拢是华语。为高中开始就一直读到尾，台语煞变较袂好。错，所以才会去到讲你去做这个中现台湾史，这个编辑去行大去共采访的时候，拄到这个问题，再来想讲，找到这条路。对，中现台湾史开始去联合文学，联合文学我就开始做一寡地方的，就开始台语讲是无问题啦。问题是，要那个写落来，这是上大的问题，足大头的。尾后就自迄开始学着了，愈来愈行，就开始本底是一两句、一两个词尔，啥物是开口，啥物是现老，现老安怎写？到尾后就写诗，诗写无够开，就散文、小说安尼聊落去。即摆你处理你的囝儿是谁？会晓讲台语嘛？佫有一个原因是安怎我会来聊你这运动是，拄好伫迄个开始，我知影有台文这个物件的时阵，我查某囝嘛拄出世，连续就是两个查某囝。迄时阵我甲太太早就决定讲，阮要伫厝里讲台语。因为阮某迄边虽然是家人佚佗，毋过伊厝里嘛讲台语，阮兜就免讲。这时候照你来讲囡仔，就爱讲台语。想袂到伫台北这个所在无迄个环境，而且我做文青，佫编这个文学杂志，长修久啊，所以变甲袂晓讲。譬如讲，咱是涂较熟还是涂较白，我就分袂清楚。囡仔是涂较熟就是咱蛇梨熟，白就是较呢，咱真正咧白高发鸡。阮时大人讲阿聪你安尼毋对哦，白甲熟我分袂清楚。向心肝头切一条，我想做我家己的台语，第一无啥会讲袂练转啊。第二就是我分袂清楚。我这个人有时阵，我这个人就懒死啦。不过有时阵嘛真困倦，去互刺激，我就讲好，我要来好好来研究我的母语台语。就是安尼来啊。所以咱来看这两本册就是致使讲你后来的成果，一本叫做《台语好日子》台语好日子，一个叫做《台语心花开》。对，这就是表示我两个阶段。台语好日子就是讲我就是因为书写，佫有迄个甲囡仔讲台语，因为这个过程当中，我甲我所得，我所学的这个美感甲撇步，扣做一本。就是这等于是讲像我即摆住伫市内无迄个环境的这个人，还是讲完全袂晓讲台语的人。我就用台语好日子教你安怎伫即马台湾现代的生活，把这台语学倒转来。这是真生活性的哦。对，比如讲，主要就是我分做两个部分，
因为即马现代人拢是一个人较济，你看，咱看新眼界拢是规工看手机的时间比看人的面较济。是，所以我是讲，咱一个人的时阵唱台语歌，吼，看即马台剧，即马台剧做一台语的，吼，公司台语台，吼，过来听广播，啊，我也是讲读这个台文册，上重要就是讲啊，吼，网络即马足济，即网络自2017年写这个时阵哦，你要介绍甲台语、学台语、学台语有关的网站足少的，即马是济甲你看袂完。哦，环境也无共款，对，所以这2017。对，啊，这本就是2022。对，啊，经过5、6档了吼，因为这个台语的这个开啊吼，甲这个环境愈来愈好。开啊，就开啊，就真正心花开啊。咱以哦，早是这个意思。以早吼，这个台语好日子的时，2017年的时阵是有就好，有我就足欢喜，有台语的绘本，有台语的册哦，那宝贝共款。啊，毋过啊，讲事实，迄个册因为环境资源较无遐好势，所以伊的品质可能无咱想的遐好。啊，毋过到台语心花开了，咱即摆已经豆有啊，有台语电视台，有各种的资源，咱嘛是国家的语言，所以咱要求好品质。所以为台语好日子是1.0，人讲电脑1.0，即摆心花开是2.0。哦，对遮来的，哦，我看你内面包罗万象呢。对啊。哦，也有讲饮食，哦，咧食食的物件，也有清茶、打扮。对啊。啊，佮气味，啊，佮交通，哦，啊，家己甲清理，对，啊，上听就咱人的心理，因为即摆现代人吼，现代社会啊吼，有一个上重要就是咱心理的问题，吼，以早无重要，食会饱就袂歹啊，啊，即摆逐个拢食会饱，穿会烧，过甲佫袂歹的时阵，咱发现讲咱的心理可能有足侪问题，所以我甲咱台语有足侪心理的词，讲较足好就上简单的压榨，压榨是啥物情形？吼，压榨物质是啥物情形？欢喜是啥物心情？心花开佫是安怎？所以我甲即本册就是为上基本的需求，一直到咱人的心理，吼，甲写出来。咱来看卖吼，其他的即个册拢伫遮，我拢摆好啊，吼，来咱来看。感谢感谢，来这个采起来，哦，来呢，这个叫做神话白的乌金人生。神话白乌金人生，啊，伊是算高雄蚵仔寮吼一阿伯，哦，70几岁才开始画图，画甲足好诶。哦，这变一个迄个素人的画家。所以你这种册你啊，这是绘本呢。这感谢高雄文化局来就讲，呀，顺聪啊，你这个阿伯啊，刚才要讲台语，而且讲到有较好。我会记你迄个时阵啊，吼，伫咧海墘啊，毛种田的这个基地，所以我就透过这个阿公甲阿孙啊，吼，你搭喙鼓、你讲古的方式，甲迄个时阵有一个足重要叫创仔寮，即摆已经掠乌鱼的创仔寮，迄个收录迄个戏法吼，甲记录起来。哦，所以这那是这已经到文化的这个领域。对，啊，佫有一寡古早的迄个算技艺啦，啊，佫是产业的迄个问题。啊，伊的台语拢足古早的，甚至即马拢无啊，什么乌插，啊个遐吼，即种的古早的拢无啊。啊，我感觉就是电影调查时做足趣味，虽然阿伯讲的足深的。伊逐拍的录音嘛吼，我拢听5届10届以上。哦，毋过啊吼，你伫内底甲咱古早事拢啊坐扣倒来讲做一个故事，这是互人上乐听的代志。哦，这就是这叫做神话白的乌金人生，乌金就是乌戏，古早因有掠乌。这本啊，佫有咧，这叫做家人的气味。对吼，家人的气味家人气味就是因为阮太太甲我妈一拢是。家人嘛，系啊，啊我这个另外一个写的吼，第05吼，伊嘛是家人，啊，阮这个算前辈带我这个时势吼，去家人去行大一个故事，啊，因为我太太我算家人的囝婿，我发现家人这都市跟家己完全无共款，家己是较做大声，规年通天拢日头，啊，佫旷快，啊，家人是下钱钱，啊，规工落雨，啊，毋过吼，你有朋友来甲你传领的时阵，你发现。家人是真正足有气味，足赞的一个所在。要做一个文学家，还是文化人，其实要有这个真洞察的这个眼光吼，有当观察，会当采访，会当去问，甲深究。对，啊，所以家人这本册啊吼出版了，迄时出的时阵吼，2015年的时阵啊吼，出的时阵就 OK 啦。大家讲
有人问我你写家人创啥？啊，家人就乌乌臭臭无啥物，是袂到吼，即个有时阵就是出头天啊，过5冬了后，家人变做足穿的所在。我朋友讲，顺创，你才前低，你讲家人遮所以去佗佚佗，所以定定就问我要去佗佚佗，买啥物咖啡厅，买啥物古迹，家人啥物好料的。你变做家人通。嘿啊，我就写伫头前啦，毋过就是当然是家人的市民啊吼，这团结后，甲即个家人规个甲改变倒来。变真正是变一个无共款诶。哦，你来看吼，一本册都用一本册即个经验，吼累积起来。啊，这本哦，大树爷教。大树教去就是我讲闽乡人啦，啊，大家所在拢有伊个大庙，较传统说，阮大庙就是大树爷庙，啊，大树爷庙就是阮叫下加7月2到23普渡，啊，上重要就是上尾一天的半暝，就是甲即大树爷即抓过的事。化会升天，啊！大树爷本地啊吼是迄个类似普渡的时阵啊，迄个派出所的所长啊是警察局长，因为迄个众贵来到民间，需要一个大树来镇定吼，无遮会开人，惊乌白小鬼乌白来，啊！这大树爷吼就变全世界上特殊就是甲大树爷做主事来服侍，干那我民众家啊，啊伊建筑嘛是3级的古迹，我就甲这个我这个细汉的时阵爱去下街，就是迄老历的故事，甲大树来传说，伊本地是一个鬼王，哦，啊为非三者，啊去互观音甲修复的这个过程，变做一个现代一个囡仔，甲这囡仔叫拓汤的，哦，即拓汤。对这个虎爷就讲啊，这个叫大树爷，这个鬼王为非三者啊，请这个哈罗这个虎爷带去神明界，拜托这个拓汤囡仔解救神明界这个鬼王位。哇，这真趣味的，这个故事呢，吼。对，啊，这本册啊，吼，就是我头一本，伫正威出版社出的，伊有台文，吼，拄开始有台文写，啊，毋过惊讲有个人听看无落华语的翻译。哦，有华语。对照，重点就是像我头早讲的，有一个 QR code。才有 QR code。对，啊 QR code 拢是上头前。QR code，逐集，袂输迄个连续剧逐集拢念互你听。哦，这对囡仔来讲，这真趣味的。对啊，虽然这有困难啊，我感觉足趣味的，这过程足趣味的。大人看到这本册讲，吼，讲哦，这台文我看无啊，足难的。不过啊吼，即摆吼，我头家拢是囡仔。伊讲啊，有的囡仔拢是无去家庭，自细汉就是读台文，哦，无读台文嘛是 QR code，所以有的囡仔伫车顶，也是要厝的时阵听一集，啊就豆豆念这世。所以我的头家拢是那囡仔头家，啊吼，因自细就听这个台文，啊读台文，啊听这个台语，啊就入来这个破汤的世界嘛，入来这个台语的世界。所以你照顾的读者是真宽的哦。其实这本册啊，嘛毋是要照顾读者，因为阮囡仔细汉的时阵啊，吼，拢爱叫我爱讲困真古，就是睡前故事。啊，迄时阵就是讲我要讲啥？骗的。啊，这老爸就是自细汉装较大汉，啊，就甲装较的故事讲互伊听，啊，就一工讲哦，啊，讲到尾，故事就好势啊。哦。啊，就把伊讲的故事，我甲伊讲要困真古的故事，写做一篇小说。所以做爸爸后头来做这广告的这。其实我感觉囡仔做好的，你知无？即摆吼，我感觉囡仔就是互你讲较趣味的，较带载。因为你要饲一个囡仔，毋但是爱骨力趁钱，吼。为着伊的生活，互你灵感，过来有灵感。因为囡仔，我感觉上好的教育是啥物？甲伊讲话，啊讲话啊吼，有时阵做无聊，你来讲故事。啊，因为为着要甲伊讲故事，我才来写小说。所以我写遮济有时阵拢是做实际的理由。吼，家人的趣味是朋友带我去佚佗。哎呀，朋友讲遐济，你嘛写落来，较有诚意。啊，这个放油地就是教我家己讲故事，教我家己讲话。啊，大嫂搞伙去啊！囡仔讲就是甲囡仔讲故事，吼，伊一个基地嘛。啊，即摆囡仔大汉读国中啊，即摆伊无爱囡仔讲，伊要啥物爱情故事。哦，所以你也可能会写爱情故事。有就是即摆吼，本来拢有一阵啊，囡仔就无爱插爸爸我家己啊。是啦，你就是林清华就是我。囡仔本来想读册是讲要去讲歌，是袂到国中的时阵，哦，伊功课压力较大，困袂去。讲爸爸讲一寡故事，我就开始讲，要讲囡仔讲爸爸，我都大汉啊，你莫讲囡仔讲，我就开始讲，啊来讲一寡
爱情故事啊，爱情故事。毋是我是黑白边的。哦，黑白边的，啊你当故事然要甲恁太祖讲，这是黑白边的啦。这是另外一个故事。本来是要讲食是哦，阮家己做一好食，台胞做一好食起来。讲了，爱有一个男女主角啊，男女主角发生啥代志，有一个暧昧了。结果阮讲完了，我问阮查某囝讲对这较好听，讲爱情故事较好听。讲到迄，我精神就来啊。啊，讲到食伊就无兴趣，系啊，讲到历史伊就无兴趣。所以吼，我感觉有时阵写作就是安尼，你又无共款的图像，是囡仔，吼，伊就是讲囡仔讲。啊，甲有人生的阶段。啊，青少年就是对爱情有淡薄啊，吼，茫，向往。啊，你啊，中版的人可能就是讲啊，我要解决做一现实的问题，工课的问题，哦，还是讲趁钱的问题。啊，甲老大人，你也讲爱情，讲莫甲我讲这。爱情早就已经无去啊，无。所以甲伊讲健康的问题。所以，然后一开始吼，咱错误去，咱今仔毋是是介绍一个文学家，吼，咱嘛毋是写实的，就是吼生活家、生活文学。安尼讲啊，安尼使吼，爱食啦，爱食爱佚佗啦，爱佚佗，吼，啊，而且吼实实在在的生活，才有通有这个感想，通写落来。对啊，你就台湾遮尔啊好，人讲鬼岛是台塑交伙去，其实咱台湾嘛是鬼岛，嘿啊，做者鬼，做者故事，其实做魔神啊，杀魔啊，对不对？嘿啊，就主持人放假的人，迄故事讲袂完嘛。哦，对咯。啊，台湾人的生活是啥物？人甲鬼是活做伙的，甲神明拢活做伙。就西方是神明高高在上，鬼是伫地下。咱伫台湾啊，吼，咱的神明尤其大放假，隔壁就龙山寺啊，就是青山王。青山王宫。对啊，像这是咱的生活啊，咱的生活当中，咱行几骹步，落菜市啊，落好食料，啊，有的所在佫有册店，只要做者文青册店的庙口，啊，有做者，就是咱生活当中，就是行几步路有。啊，你若住伫美国，你要买一个菜，你要塞车塞半点钟。对啊。所以我感觉台湾啊吼，你要做一个生活家，台湾是上好的所在，是，对吧？所以呢，但是，也佫有这种纯文学的。对，系啊。有时阵，咱嘛是爱甲气质啊吼，甲迄眼界甲扭有关，新眼界嘛，咱这新眼界吼。嘿，所以啊吼，因为我自细我甲讲嘛，高中是一个文青嘛，啊文青拢读做伫世界的大作品经典啊，尤其是这叫《龙娇集》吼。啊，《龙娇集》就是咱讲的泰戈尔的《飘鸟集》。啊，《飘鸟集》是你啊开始初要做文青的时阵，毋是读小王子，就是读迄《龙娇集》。啊，《龙娇集》是安怎吼？大家拢是读的，因为短短啊吼，短短啊一句吼，短短就比如讲，一人的家仔路，因为未得人爱，来感觉孤单。你看短短一句，就好啊。啊吼，这敢若日本人的俳句。对，白骨。啊，这就是这个塔古鲁啊，泰戈尔伊就是短短一句。啊，你读过哇，真有诗的感情。啊，有这有文学，读三句就变文青啊。而且佫学英语，这有英语，啊，这有台语的汉字，啊，佫有罗马字。啊，我感觉就是讲，龙娇集就是我要推荐，就是讲咱台湾啊吼。咱看在要有关，咱就是甲一寡世界的经典的作品翻做台文，互大家啊吼，要来做文青。以早做文青爱做华语的文青，即摆毋免啦，即摆台语就嘛会当变文青。所以呢，真正是台语万行台啊，对啊，拢伫文创先，这个干嘛店？嘛是会当啊，百货公司嘛会当。百货公司会使。是讲咱就是咱生活内底。我感觉就是咱文学歹去白条咧，还是咱台语嘛白条咧，会当讲万事万物，啊是咱的生活内底，而且重点是就是爱心花开嘛，安尼无你学这语言创作，艰苦坐寡无意思啊。所以咱他看这一系列内面包罗万象，足多，甚至转来到生活当中，这个文学，但是呢，咱到底台文的这出版的情形是如何啊？咱下一趴过来想看卖，来讨论看卖。台文的出版，敢有通依持一个台文作家来做全部的生活呢？有写嘛，头一个就是要有台语电视台传播，咱即马有啊嘛。第二步是啥物？咱有台语委员会，也是国家语的发展中心。
100当前的，甚至是我细汉的时阵，台语阁是上侪人讲的语言，煞无一个专门的单位，来好甲医治、来研究、来做上。这我感觉这是一个，互我一直想袂到的代志。所以我是一直鼓舞讲，无论你是叫台语委员会，还是国家语言发展中心，哪来伊就是整理语料推塞出来，甲这个台语的文化甲播送出去。过去30年以来，台语文的使用慢慢传出去，但是文化爱成气候，除了爱有好的书写人才，甲创意出版能力投入以外，将台语文甲世界性的著作甲市场连接起来，互读者会当真正深刻读起来，而且会当真容易来接受到国内外的文化，这嘛是真要紧。除了这以外，台文作品的出版，还佫有虾米款的困境呢？遐个大人建议我莫阁画遮个音来图，不管是会看到北内，也还是看袂到的，佫叫我爱较认真读地理、历史甲文法。哇，这本册叫做《小王子》。对。这个《小王子》就是咱大家所讲的，就是台语版的。这个法国民读。对。这个出版的这个意图是啥物？就是讲啊吼，互小王子变做你读世界名著的头一本册，因为啊小王子的版本200少款的语言，毋但是主要的语言，而一寡可能较无遐强势就是一般在地语言拢有迄个版本。这本册是因为伊看到迄香港话迄个版本的小王子，所以就是讲，咱台语敢嘛有一个。你讲伊看到香港版的这个小王子，伊是谁？就是这个翻译者蔡雅晶，伊住伫香港就对啊啦。伊就是大学毕业了，就是全世界安尼拍走，行过足侪所在，尾也较知影讲，伊家己的母语台语是上宝贵的，伊有伊就发心要甲这个小王子翻做台语版。嘛爱有人爱甲出版呢？对，迄时阵伊就去找迄个前卫出版社，前卫出版社，佫真有意思就开前卫出版社出足侪台文的作品，佫请这个黄进南来审定，审定了有迄个王美老师桂雅美老师来配音安尼。哇，这真招文呢！对啊，有顺聪。甲晋南先啊！对，我感觉就是这是算头一本啦因为台文的翻译，世界的外文翻做台语的这世界名著的翻译是本地都有啊。不过主要就是咱这个教育部一个标准化的这个标准字，过来就是我感觉就是编辑，安怎甲编辑好势，即摆现代人较轻飘，就真正轻飘落来读，毋免讲这字我看无安怎，足困难的。对，所以你无看，这是台湾版的小王子头一就是一定爱做做水开的，过来你看有一个101的小王子，嘿嘿，佫有在地版的，咱知台南的赤坎楼，用这个真正小王子在地化，讲台语，而且嘛有录音互你听，所以是编辑、录音。佫有美术方面三个做伙，所以即嘛要做出版社是无简单的。对啊，你看你报的公司的产品，你无服务较好的，做较水的，有人买。即嘛咱台语的这个出版社有倒几间啊？就是主要拄开始就是前卫出版社，过来就是玉山社，豆豆是我这个台语新会开是蒙马，蔚蓝出版社嘛豆豆有就是拄开始大家唔知安怎做，佫九高出版社，对，佫龙交集，所以就是豆豆出版社一间来做。因为拄开始我感觉上大的问题就是，我感觉推销这台语运动，大家头一个就是讲，是安怎要有台语版的，这是头一个。这理由是做一款的，一旦你了解了，你要做，你无技术，无人，唔知安怎做。翻译者等等，即马豆豆有啊，开始有规模啊，有这个人才，甲这个技术啊，出版社嘛豆安怎做，编辑技术嘛豆好势啊，
过第三步就是上困难的，相信毋是台语啦，是咱活伫这世间就是爱趁钱嘛。啊，你趁钱才会当移情。你出版销袂出去，无可能无遐。这已经8刷啦。8刷对，9000外本要破万本啦。这出版社无简单哦。对啊，这相主真正是，我感觉伊若是咱讲台语第一本就是读相主，过来就这相主带大家吼，互这个台语有市草有市场。哦，敢若带路鸡安尼。对，讲啊最好的带路鸡。咱来者问一下吼，这前卫出版社，因到底是安怎来看待台文出版目前的情形？在理想当中，出版物应该安怎维持落去？即马台语文出版的一个目标，可能就是讲你爱实用，你爱下即马现代人生活所用的到的这个情景，就去做处理甲设计。譬如讲，除了咱的纯文学的创作，或者是讲绘本，搁有遮个台语的教材以外，遮个物件拢是对咱的后一代来去做设计，甚至是大部分的遮个出版品，伊拢针对即马台湾人普遍台语。会晓听，会晓讲，但是袂晓看，袂晓写，的即个情景就去做设计。所以一本册内底你爱放出一个注解吼，但是大家看到这个册，你会发觉到讲，伊就是为着即马台湾人普遍的台语的能力来去做设计。但是即个情形即马就是会当愈来愈进步吼，甚至是讲咱做遮个台语出版品的类型，嘛愈来愈无共款，用台语的成本确实比用华语更较济。而且是加足济，我用台语汉字，用罗马字，伊其实就是两种无共款的族群啊，对。所以咱是毋望讲，大家的语言意识除了豆豆会当提升以外，大家语言的能力嘛会当对咧进步。咱真正确实会当用台语去表现咱日常生活所有的日常生活所有的一切。台语文出版愈来愈精彩，愈来愈多元。但是，若是讲到复制，除了透过册本来熟悉以外，上重要的就是将语文落实到生活当中。顺聪啊，他早一开始咱就知影讲你下界，这也做，迄也做，毋那是写作，是咱伫台语台也做这个顾问这个顾问的工课是啥物？像我共款做主持人吗？就是顾问，就是你后壁看你主持人讲了真有对无？你甲你监督的。先生啦。对，伊早就先生嘛吼。毋过就是讲，因为咱台语会晓讲的人足济，可能有腔口的问题，还是属音的问题，这是头一个。过来咱台语台是爱用咱教育部在推荐用语，因为即马学的人较少，所以需要阮即种先生。来到指点一个啦，是哦。像你有一寡艋舺腔，咱就毋敢讲，就毋是讲毋对，咱尊重原音，知影讲这个有啥物原理，尽量互你的腔口讲较水开。所以在这个当中，爱佫共指导，指点，看有啥物较趣味的代志。指点比如讲，这个有时阵这个音你讲对，这个人讲毋对，比如讲，到底是绕颈啊绕颈。像我就讲妖精对啊，所以这毋是妖精的问题。尾后我去查一下，咱若声名出顺，还是离开庙有100种可能。对啊，出顺、进香、参香，还有暗访、温增，嘿，尾后我就去查讲这咱台语其实是做奥妙，佢甲宗教有关系。生命要出庙大马坐殿，二马食白，坐边。快者，大马坐殿，二马食边，三马酷显。对，所以这我是讲三马盐尻川。因为伊咧人咧问事甲夹药药写落来了，笔芯写落来了，就印过来。行过微是做有印的，做有印这所以就是讲你看绕颈，叫尾后我拍开了咱毋是安尼尔，咱生命要出庙，其实有足侪原因，这就是咱若是语言，其实是咱台湾的知识，台湾学较重。是哦，这敢若人类学内面在研究这阿拉斯加是迄个 Eskimo。对。
因会对着雪的这个描写，因会分类分100几种的雪，对，这种意思。对，这意思。所以你台语方面，你也只要加做实的农业，你啊鱼讨海，还是宗教方面，各种地形呢，草药啊，吼，咱台语其实每一个，只要咱古早人啊，吼，注重啊一个方面，拢有做侪事的。是，这就可以靠袂完。啊，佮第二项，你还佮有这阮剧团咧做。哦，对，就是阮剧团我拢家己剧团嘛。一般咱认为讲，哦，这剧团拢爱伫北部嘛，拢伫北部，吼，较好都徛起，演员拢伫遐。所以阮剧团是阮家己在地个，这就无简单啊。伊是阮家己关登记001号的第1号的这艺文团体，因为咱一定要甲参与啊。因为咱家己就感觉讲是，就是田庄所在较无文化，其实毋是无文化，迄是现代的文化，咱传统的文化足侪，所以阮剧团为在地定根，吼，用在地迄个语言就是台语，在地文化有诶是，比如讲庙会、百家将啊，还是咱的信仰，啊，过来用现代技术，因为这个团长下骹的人，表达方式，北艺大拢是艺术大学毕业的。哦。这个入去在现代剧场，毋那是搬互都市的人看，嘛互庄卡阿公阿嬷看。我感觉这就是为在地出来，会当行向规个咱台湾，甚至因过去爱丁堡，个艺术节。所以啊，你这内面去过比赛咧。嘿，拄开始我甲伊熟悉差不多要10当前啊。迄时阵台文的技术，还是台语的技术较无遐好，因为遐讲问题是。安怎甲讲互水气，伫剧场顶头讲互好，变做一种艺术的呈现吼。对，所以因拄开始的是，我即马是因为愈来愈专业啊，有一个专业部门去负责。啊，拄开始啊，吼，我拢会去看因的戏。啊，遐个演员啊，吼，知影顺聪老师要来，拢足紧张的。这个音安怎，就迄个嫁妆一牛车王金豪，足著名的作品嘛，拍过电影。啊，播完了吼，落舞台落伫遐开讲，老师歹势，我这个无合喙音，所以我有时阵是做一个歹人，就是讲吼，我伫遐甲定定，你都毋敢黑白讲啊。你头后讲着讲，即个生活当中的语言吼真济，所以你也有主持即个台语的广播节目，叫《拍破台语电脑用》。嘿，迄是正经的节目啦。啊，迄时阵我就是讲，咱台语啊吼，要学一个语言上赞的，其实是广播，就是用声音，因为迄干那语言甲声音，所以喙水上好的啊吼，拢是这个电台主持人。不过咱迄口文真赞吼。对，啊，问题是咱所以我看你也访问足侪这个各式各样的吼。对。后生活的，甚至也做健身呢。对，因为吼，一般咱的地下电台还是拢是你广告药啊，土药啊。嘿啊，你也听一届 OK， 听10届你感觉身躯全病。啊，我讲啊，台语感觉这种就变遐种，遐种就变遐种。啊，敢若会当做这尔，我是感觉爱有别项，就是台语会当讲万事万物。所以咱食药之外，咱嘛爱练身体嘛，所以咱就爱健身啊。你有传来哦。哦，这只重，你这就重位只。这安怎讲？华语叫哑铃对无？啊，一般咱在地讲哑踢啊。阮阿川啊，实在是跳过的。对啊，真重哦！我这动作无太标准，因为我去请健身教练啊，去向问啊，顺从这毋对，要头前。举铁啊，铁啊。哦，啊若是举重呢？吼，咱讲迄个过幸顺嘛，迄郭幸存嘛，我先扛来。哦，这是啥？咱讲举脚练，古早人就讲脚练，因为以早要考机的时阵练武的嘛，啊，就是一练咧脚头呢，真正伊那是脚头。哦，有影。我虽然有看过，你有见过嘛？以早的机场2种文的甲武的嘛，迄其他招咧啊，咱即马叫坐躯、深躯嘛，就是摸一粒石头。深躯啊，嘿，其实这是伫古早就有啊，因为以早要考机嘛，就真正摸迄个足大石啦，骹步刷有在。对。哦。啊，甲摸起来，啊，其实这就是咱即马的观念嘛，叫迄个深躯、深蹲还是坐躯。哦，其实古早就有，而且古早人嘛是因为其实对筋骨拢最了解。安尼，所以咱啊，譬如讲，咱这二头肌安怎讲？这咱叫手肚啦，手肚。哦，手肚，这只鸟气里只手肚。手肚。吼啊，手肚。啊吼，这3头2头的，这我搁找无讲法嘞，嘿啊。这以前无，就是讲手肚这有，咱骹肚里只嘛。骹肚，咱骹忍的所在，手肚忍的所在，里只。啊，咱讲肩胛头嘛，
卡只拼，佫会做重要，就是讲我感觉台语是做奥妙的一个物件。咱讲人啊吼，胖起来就叫大箍，箍，因为咱大箍起来是为中箍开始，吼，即个二能就是脂肪，就开始粒子就愈来。所以我感觉台语是一个做生活语。大箍嘛，就是你中箍的所在，大起来人就是大箍啊。所以你讲到生活语言吼，孙聪先生也有咧甲大家教讲吼，咱的这个菜牌顶头，安怎讲？对啊。东阿米糕哦，你讲啊吼，咱爱运动嘛爱食，咱为啥要运动？莫收大箍，咱就爱是为着要来食好料的。咱讲台湾好过日好生活，都是有你看，遮济好料讲。东仔米糕加米糕，你若讲米糕有两种可能，东仔米糕加米糕是，就一种米糕饭，你去台南，去台南嘛，迄个沙卡里巴，是米糕饭，三类的，掺鱼生哈，迄个鱼酥、土豆啊，还有迄个菜头等等嘛，手指人开始流喙汗。啊，阮家己嘛是有米糕，啊，毋过较出名的是东仔米糕，用伫迄个碗来倒扣出来。油饭嘛吼，啊，这个。油饭是逐所在咯，翕油饭吼，翕油饭吼，安尼称油饭拢有猪骹饭吼，猪的骹嘛，腿裤就是猪我骹床迄个所在上位。啊，迄天我问一个宜兰人，伊讲叫腿包还是骹包？嘛有人讲安尼。对，吼，就是安尼。因为阮隔壁的这宜兰人，伊讲骹包。对啊，做趣味的吼。所以我准备着这。嘿，咱来甲观众朋友小看一下吼。你来看，这叫啥？这一看就知影。猪脂，但猪脂边啊，这肉。听讲你做够煮食呢。所以我知影这番仔拢甲我讲。这哪讲？这我拢袂晓呢。菊花肉。这菊花肉。菊花肉，这。你看，这个猪脂嘛，有诶听讲猪脂。吼，咱讲挂包拢是啥物？可能是山楂吧。去台南有一间最出名的挂包，伊就是掺猪，就是猪脂。迄是内行的人较知吼，这就无广告啊啦吼。好，来，咱来这甲观众朋友来小了解一下吼。这华语就是大里鸡，大里鸡就是较只拼。一般拢是讲肉丝啦。肉丝。迄个外来语即种。肉丝嘛。不过我就嘛是做交易，讲自早台语应该有讲法，问题是我问足侪人诶。观众朋友啊，你也知影讲台语原底咯，因为肉丝是外来语啊。照你来讲，以前嘛是有咧食肉丝啊。这个吼对英语来啊，对啊，已经是这个本地有台语去砍过啊。而且这个 chunk to flank， 就是对家吼，对卡只片只下面留起来啊，留起来。有大里脊甲小里脊。小里脊我查到是腰内肉啦。腰内肉，腰内肉就是小里脊啦。对啊，所以吼，咱即摆拢台语现代化嘛，咱定来去日本的猪排店嘛，炸猪排店两种嘛，腰内肉甲肉丝，对，你有发现无？啊，这个日本叫洋食，伊嘛是百外当前是为西洋来到日本，啊，日本开始制这个猪排，猪排了过来台湾，咱当然做世界满世界拢制这个猪排嘛，伊就两种嘛，肉丝，你伊家去点我要肉丝，还有啥物？腰内肉，我要叫迄个高丽菜丝，串签的，串签的高丽菜丝，这叫做剑枝嘛，还有一种嘛，伊那袂输一种动物，鸟鼠仔吧？对嘛，鸟鼠仔嘛，结实安尼。鸟鼠仔吧吼，这无鸟鼠仔吧？这就这鸟鼠仔嘛，鸟鼠仔吧吼。啊，还有这块啊。有诶鸟鼠仔吧较大条。对。但一只猪啊，咱两地。对呢。一只猪两地咧，还有一种叫人牛吧，咱即摆上时惊，松板肉，松板肉，其实足侪讲法的啦，吼，这个我有去问过迄个迄个猪店的迄个算猪店袂猪，伊讲啊吼，以前遮无人要食啦，对啊，因为以前人爱食粗饱嘛，这一条仔尔，用含卤的吼会涩，对啊，所以有时阵这段以前吼，啥物？猪食的菜是啥物？番薯叶啊嘛，即马大家拢。水水的。这是啥物所在？这叫梨盐吧。梨盐吧，我迄个三层啦，婆甲这个
这个肉之间，你看做油的吼，这油花啊，又够水。啊，过来这啦，我上爱食这个，这个叫夹心肉。夹心肉，夹心肉。孙同先给咱介绍一下夹心肉是倒位？就是，你遮啦，嘿啦。你看暗久你叮当啊，对无？咱这点，你看遮拢无你叮当，所以油较济啊。沙茶嘛，啊这肉丝嘛，啊这个油来吧，啊这腿裤就带你食，对吧？啊这是这个骹茶嘛，啊这个所在啊吼，这个所在骹茶所在又分做骹茶，吼腿裤，中有一节，你也去迄个有你卖猪骹，伊讲叫四周啦，因为内面有四块骨。四块骨，一周啦，切做一周，啊，而且伊看，咱掠来看，看掠画的，你看4个点，搁4点啊。哎，咱台语叫一周，这是台语专门有的哦。哎呀，就是1/4个人破平，搁来是切做1/4、6/4，这一周。因为咱去买西瓜嘛，我买1周，对吧？哎呀，所以这猪肉、猪耳仔嘛，对吧？猪头皮吼。等，所以夹心嘛就是伫遮啦，所以我感觉就是这个台语啊吼，我头讲对就是，只要这人生活最重要的所在，咱的语言就分啊左右。所以啊，这其实咱台语吼，拢是咱生活当中，只是咱爱去甲讲转来。对。上主要就是爱去甲讲转来，这是咱主要吼要来讲。文学是一种路途，写作是一种路途。其他戏剧啥，这种物件，唔是干那叫做阿鲁拜图，这唔是阿鲁拜图，迄是叫化解。但是还有一种名词。对，下界就是下过这，不过下过了，你是会甲过去会放袂去。所以啊吼，迄个食面又乌的黑哥，伊即几档伊鼓舞一个观念叫夹流，夹就是合作伙，流就是流水嘛，还是溪，还是河。咱台湾的文化就是啥物？这条可能是本地这个河洛的文化，这可能是日本的文化，这可能是原住民的文化、客家的文化。咱所有物件，这就一工一工的做夹做伙了啊吼，伊的这个溪会愈来愈宽，啊，甲所有物件夹做伙会愈来愈宽，会流愈加远。所以我感觉这个我感觉台湾文化有一个出展的特色，就是夹流，咱甲所有的物件拢会当夹做伙，变做一个。宽快流水安尼。哇，会看到大海，愈来愈宽快。对。多语言展现出台湾文化多元性，但是语文要继续传承，不但要靠社会的力量，嘛要靠政府大力来推展。除了互少年辈来使用，要互老大人、士大人会当讲转来，才会当看到福进有可能性。上后尾吼，要来请。顺从你来讲，咱目前台语所拄到的这个情景，就是咱必须要士大人甲这个话讲转来，少年人会当过来甲这个士大人来对话，虽然学校开始来推测这种物件，你心目中认为啊，上重要的在政策上应该爱推测什么物件？咱其实我伫台语好日子都有写嘛，头一个就是要有台语电视台。传播，咱即马有啊嘛。第二步是啥物？咱有台语委员会，也是国家语的发展中心。因为你看客语、原住民，拢有这个专门的语言单位。咱头讲遮济嘛，大家听来火气无，对吧？问题是有时阵念我嘛火气，有时阵嘛是无好势的所在，因为我敢若看到济，无看到济。所以咱有一个国家的单位宣布，把这所有扣出来，互大家知讲这个语言到底落实是真正落实，还是原底台语有讲法，对吧？字个嘛，甲六两嘛，敢是共一个所在。所以咱需要一个有时阵是安怎这问题一直无法度解决，就是伊这原因太过复杂，毋是咱讲几句话就解决，需要一个国家的单位甲这种歹剃头的甲处理好。当然毋哪啦，伊就是整理语料推测出来，甲这个台语的文化甲报上。你想看卖者，我感觉这就是真趣味的所在啊！念咱的台湾做者食物啊，做者食物的，比如讲过鸟的过毛仔草、蕨类，可能弄一个专家专门来研究，一个单位专门来研究。念这个食物弄
专门的单位来负责研就是究。语言是无？对啊，而且你自我细汉的时阵，可能是13、14档，迄可能100当前，甚至是我细汉的时阵，台语阁是上侪人讲的语言，煞无一个专门的单位，来好好甲医治、来研究、来补所以我感觉这是一个，互我一直想袂到的代志。好，所以我是一直鼓舞讲，无论你是叫台语委员会，还是国家语言发展中心，咱这是民间的，咱算民间的作者，咱了解有限。讲实在的，咱需要一个专家。我是写页笔写作就好。无影啦，你过欠去。无，但是事实讲吼，王思昌机马炮吼，无法度逐支就不对嘿。啊，就爱正人，大家来组织吼，啊来讨论。对。啊，形成一个共识。对，我机马炮安怎甲我跳，嘛跳袂过军事场，对无？所以爱夹牢。对，爱夹牢。啊，形成一个委员会，啊，大家有共识，对，啊，就推上这个台文。因为咱这台语吼，台湾台语、客语拢是国语，国语是啥物？其实是方言去国语，就是看后壁国家甲教育系统咧支持。咱即马台语是一个国语啊，所以咱需要一个国家的，有一个电视台，有一个国家的研究中心，啊，以后可能有台语学校，安尼甲做起来，较是正港的国语，毋是法律上的国语尔。是。其实我感觉有一个最要紧的代志，就是互真侪会晓讲，但是足久无讲的人，家讲转来。哎，这个语言伊有活力，才会当足紧就起来。啊，足紧起来以后，这个语言会当转来到生活，才会当达到咱想要逐项拢会晓讲，逐项拢会当讲，大家拢会晓讲吼，这个境界。啊，咱即摆应该做的就是讲，除了咱一方面咧杀这个囡仔、少年人的台语，搁来搁杀台文吼，的这个书写，是咱毋通袂记的。其实咱有即个规世代，差不多2个世代的即个真正的台语母语人，因会当用台语思考，但是因足久拢无安尼做。咱若干那即摆来干那顾着囡仔，啊袂记咧中年以上的即批人，将来就算讲咱的台语福建有小可成功，但是福建出来的语言其实是足无自然的。我认为就是中老年人，伊若是有兴趣，你就甲伊即个介绍，啊伊当来学，但是你唔好互因压力，对因来讲，甲即个语言讲转来上要紧。因讲定，咱即个语言福建的足紧的，无拢是永远都是靠一群人对文化甲即个教育有兴趣的人去杀，安尼杀出来的语言会愈来愈，就是会无够足自然，啊，过来就是讲伊的速度、伊的效率无够好。台语呢，本对就是一个真雅气的语言。那么，咱现主时必须要做，就是定根在咱家己的文化，爱传出去，讲转来，才会当啊夹牢，来升期待，咱的未来才有希望，咱台湾文化才会当一直传落去。